见。竖画表细，用垂落手随着竖画微微的下拐，有弧形，这要窄，要稍微小一点，轻一点，横折，横要细，竖要粗，撇要短小，刺要宽扁，撇捺要舒展，横嘴要起了细一点，轻一点，撇捺要长一点，上面的话这部分要宽扁，这个点起来要小点，靠中间，竖画间距相等，这两个向中间斜，这两个竖画垂直越细一点。